周总，友谊集团最新的合同已经送到了，跟您预言一样，他们把附加条款全部取消了。预言？预言只是虚妄的猜测，我做出的是基于客观事实下的分析，数字从来不会说谎、啊。周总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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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两个人的对峙与摩擦。 两颗心的碰撞与重塑，是命定姻缘，还是天降灾星？你好。你好，有什么事吗？嗯，我可以进去吗？我找人。啊，你找谁啊？我找周鸿生。你再说一遍，你找谁？周鸿生。你不是在搞什么网红直播吧？这是要拿藏摄像头了吧？ 我是真的要找周洪生，我师傅跟他是好朋友，我这里还带着一封师傅让我转交给他的信呢。行了，别给我编故事了、啊。你要真的认识周总，你打个电话让他叫人下来接你不就完了吗？我没有他的联系方式啊。这三岁小孩都比你扯得远，别在这儿胡闹了啊！没有门禁卡，要么赶紧离开，要不你从这飞过去。哎哎，拦住那个女的！什么？干什么你？ 哼哼，听明白没？走啊！哎，这可如何是好、啊？抱歉，抱歉。 董事长，您慢点。周鸿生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爸，爸，您刚下飞机就赶过来，太辛苦了。<laughs> 志飞啊，这次收购做得漂亮，今天的发布会我一定到场。爷爷，离发布会还有一段时间，你先休息一下，我给您沏了一壶好茶。好。 一会儿我们聊聊，都过来领工牌啊！待会儿没有工牌可是进不去的。哎，来来来，谢谢，拿到证的都进去啊。 还是你心细呀，知道我的喜欢，怎么样？当家做主的感觉，不错吧？还可以的，爷爷。如果能更自如的施展拳脚，能更好。最近休息的好不好啊？啊？哦，还可以。我听说你经常在办公室熬夜，熬得很晚。最近忙收购的事情，有时候会这样的。今天早餐吃的好不好啊？ 爷爷，这些你不用担心的。我不担心这些，我担心什么？我担心集团的股票涨了几毛，跌了几毛吗？到了我这个年纪，什么市值啊、个人资产，都是些无有意义的数据。你每天吃的就三餐，你睡的就一张床，每天惦记的，就是你的家人了。 我挺好的，不够好，哪里不够好了？今天这个代言人，气质不错。爷，你没水了吧？我给你加一点啊。我在网上看了一下他，恰巧也是学商科的，我想你们应该有不少共同语言。前段时间呢，我看了一个相亲节目。